台北的文化色彩，一开始其实连我们大人都会觉得是一个很大的问号。好，我们往这边看一下。我问题。好，你问。好。很多人突然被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是傻住的，因为他觉得台北就是很缤纷，很多的颜色，可是大家不会去细想说，哎，有什么样的颜色是具有代表性的，或者是很独特的，别的城市没有的。这什么东西？九尾草，九尾草，艾草。孩子们的观察跟成人的观察角度真的很大的不同。哦，那么小朋友在看的点啊，其实常常有时候会让我们意料之外。走过这里看到的是，哎。寺庙当中非常精彩的一些传统工艺雕刻，可能他看到的可能是哦，寺庙上面的龙为什么要抢那颗红色的珠子？哎，那个红红的是龙珠吗？就这样，等一下我要去拍那个。在清朝店里面，然后呢在品味那个清朝茶，然后大家呢在品味清朝茶香的时候，他们会说，这东西怎么那么奇怪？因为跟他们现代的口味不太一样。手轻轻的把它抓起来。然后贴着鼻子闻，哦，不要吸太大力哦，我会呛到。所以在颜色的引导部分，就是变成用撒网的方式，然后就让他们呢，就透过 iPad 不断的拍，就是他所看到的，他觉得特别的、觉得独特的美，他都可以拍回来。这个东西叫做古早味凉粉，哦，然后但是它真正的名字叫 Kiwi 酱。这个 QQ 的这边是用地瓜粉去做的。在台北城的探索的时候，他们呢会看到非常多台湾近代的建筑，非常多像府台街洋楼啊，或者是北门邮局，就是他们会觉得说，哎，既然我要找的是台北的代表色，那我希望呢从我们的那个传统文化里面去慢慢的延伸，结果他们竟然选择了圆山大饭店来当作呢近代建筑的一个代表。你可以拍屋顶上漂亮的那些纹饰，然后在这边接着讨论色彩的时候，要以它的屋顶好呢，还是以它的那些红色的那些它的廊柱？大家决定选择了北门的红，然后呢互相比较之下，那我们圆山饭店选择了它的屋顶的黄来做一个相呼应，这样子也非常鼓励老师们可以透过家乡踏查跟实际走访的观察机会，相信大家一定会有很多的发现。